真歹势，我老目屎，因为咧听圣歌很时的时阵，我真感动。这条诗歌伫古圣诗是275首，啊，伫新圣诗内底274首还是275首？275首。是我阿嬷甲我教的第一首诗歌吼，嘛是我第一首会晓用台语唱的诗歌吼，所以歹势吼。 即摆较无法度听的啦，甲我的讲道准备拢拍乱吼，毋知家己要讲啥物。伫个新的圣诗内底，即个曲是萧泰然一个兄弟伊所谱。为虾米我会感动？因为萧泰然兄弟为着台湾的独立有真侪拍拼，伊一世人。 所涉猎的，吼，就是台湾，所以阮真长的时间入去。歹势，就歹了，就歹。为什么我会遮感动？因为我伫台南出世，我细汉的时阵是甲我阿嬷做伙，也毋过后来阮爸爸妈妈因为即个工课关系去台北。 所以我有真长的一段时间，我就袂记咧讲台语吼，我就伫咧台北差不多拢是讲语，啊，一直到我跟转去读南城的时阵，才甲即个语言捡倒来。所以这对我来讲是真感动，就是才去听到来遮水的声吼，啊，唱出即个耶稣伊即个所做的遮个代志。 这个稳定，实在足感谢上帝引带。我无想着讲我来遮要来分享，要来分享我所对这个圣经的一寡理解，总是生活中用遮尔水的歌声吼，伫互我这个要讲道的人用听一个足水的道吼。其实有人是安尼讲啦，就是讲有当时啊吼，迄个诗歌吼，伊的迄个功效吼，可能比讲道更较有效100倍啊吼。 也毋过，我想上帝用逐种的方法，逐种的即个可能性，逐种的即种形式，互咱会当听伊的话，互咱会当学习伊的道理。咱大家来祈祷。亲爱的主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会听，因为你有真的听到恩惠，互阮正兄弟姊妹会当受着，有即个特权，有即个福气，会当伫今仔日。 自治伫遮礼拜，求你开阮的心，开阮的耳孔，互阮会当听。求你互你的话，会当伫阮的心内，诚做好的种子，会当大汉，会当结出侪侪的果子。安尼祈祷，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今仔日的这个经文啊，是道家福音第17章的第20到21节，讲起上帝的国。 其实伫新约圣经内底吼，耶稣伊上界重要的一个信息，对耶稣规个传道理甲传扬伊的即个信息，上界重要，会当讲上帝国就是伊的中心。伊特别用比喻甲侪侪的故事来讲起啥物是上帝的国。也毋过今仔日的经文哦，毋是用比喻，嘛毋是用故事。 是耶稣用非常直接的说明来讲起什么是上帝的国。法利赛派的人问耶稣：上帝的国什么时会到？耶稣的回答可能互真侪的经学师，也是讲即马咧解说圣经的专家嘛真头疼，因为伊的回答到底是啥物意思？有一寡争论是咧讲，这个法利赛派的人是好意还是歹意？ 伊是欲挑故意要甲耶稣试探，啊，因所明白的上帝国是啥物款的？咱若详细看对耶稣的回答来看，咱就会当想象，因可能认为即个上帝国是有一个领域，有一个统治的土地的即个范围，而且吼还未完全临到，那已经到了袂问讲啥物是会到，哦，啊，耶稣回答讲，毋是伫遮，嘛毋是伫遐，所以表示。 迄毋是一个所在的意义。啊，过来咧，耶稣伊大声的回应：上帝国临到，
毋是显然，这是白曲的版本的即个翻译。也毋过伫中文的和合本啊，内底是讲起，毋是目睭所会当看见的。耶稣搁讲，头壳有讲着别，无人会当讲伫遮，也是伫遐。啊，最后一句嘛是争论上济的所在，就是讲上帝的国伫恁的心内。咱头摆有看到，伫咧那个迄个PowerPoint的顶面有写讲上帝的国伫恁的心内。总是嘛有别种的翻译的方法，就是伫别克的版本内底是讲上帝的国是伫恁内中，内中是一种安怎讲非常模糊啊吼的一种翻译。为虾米？因为有两种可能的意思。第一种是伫恁的心内，第二种是伫恁的中间。啊，咱搁详细看，伫咧迄个和合本内底有讲伫恁的心内，也毋过伊有一个括弧的讲，嘛有人翻译做伫恁的中间。所以有即两种可能的翻译，就是讲上帝的国伫恁的中间，上帝的国伫恁的心内。啊，咱搁看伫咧咱的即个 PowerPoint 第21章讲上帝的主权，伊甲上帝的国，佮翻译做另外一种讲法，讲上帝的主权是伫恁的心内。所以即摆有4种可能哦，我重新讲一遍。第一种就是上帝的国伫恁的心内；第二种上帝的国伫恁中间；第三种上帝的主权伫恁心内。第四种，上帝的主权伫恁中间，会模糊的，会灰煞煞的。其实，这个翻译真趣味。翻译对经文的理解，伊牵涉着真复杂的过程。也毋过，不管是讲上帝国伫恁心内，上帝国伫恁中间，还是上帝的主权伫恁心内，上帝的主权伫恁中间，咱会当确定。上帝的国毋是固定伫某一个空间、某一个时间。我毋是咧讲上帝的国甲空间、地理、时间无关系。我是咧讲上帝的国袂束缚伫某一个所在，袂束缚伫某一个时间。总是伊甲空间、时间、地理嘛是有一定的关系。上帝的国、上帝的主权是伫恁的中间，安尼意思就是讲，恁是啥物？恁是人嘛。上帝的国是甲一群人有关系，可能是伫恁的心内，伫恁的中间，上时伫恁每一个人的心内，搁伫恁彼此的中间。上帝国、上帝伫你，大神是伫耶稣基督的身躯显现，伫耶稣的临在，甲伊一切作为一中。搁较要紧的是。上帝国通过耶稣基督，今仔日是伫咱的内中，咱的中间。我感觉咱做台湾人有一个真好的所在，有一个特权。咱若要读这个圣经的时阵，咱会真简单会当了解。因为伫耶稣时代，迄是一个受殖民统治的时代。耶稣受啥物帝国统治？罗马帝国。所以，咱共款嘛，特别会当体会上帝国、上帝主权，伊的应该、伊的理想，甲伊的实际中间，其实是无共款的。伫耶稣的时代，以色列人的土地，互罗马占去，人民做啥物人的奴仆，真歹势，可能毋是上帝的奴仆，大部分的时间拢咧服侍罗马帝国，做帝国的奴才。也毋过伫信仰顶面，信仰安怎教导？信仰讲。耶和华上帝，才是真真正正创造天地的主宰，是真正统治者。上帝的能力完全啊！这对以色列百姓来讲，迄是偌大的头洗甲痛苦。本来以色列国是上帝直接治理，无毋对。因的土地嘛是上帝手属，上帝国甲主权应该是相像的。上帝国是展现伫以色列民族顶面、国家顶面，也毋过现实毋是安尼。安尼要安怎？即种冲突、即种对比要安怎处理？所以神学家也是讲，遮的即个宗教的人员啊，慢慢就发展出两个理论来处理即种现实甲理想的冲突。第一种就是讲，因为人民因为本王犯罪，得失上帝，所以安那受到处罚。第
第二种是啥物？上帝国还未完全临到啊，这就是法利赛派的人伫讲的。对捌生长伫台湾、受过国民党实名统治的人来讲，一个国甲伊的主权、甲伊现实的地理有冲突，这咱一点仔拢无找分。实际上，伫国民党的教育之下，其实我嘛是读迄种课本啦，吼。中华民国的领域是一片足水的叶仔，叫做秋海棠。啊，实际上，即马世界逐个无一个所在为迄种度。啊，也毋过我知影伫中华民国的台湾，你阁会当找得到。伊的主权真大哦，也毋过实际上伊地理的范围呢，台湾、平湖、金门、甲马祖，就是这四个所在。更较趣味的是吼，台湾人渐渐去发现吼，即个帝国实名的统治者无迄个资格去治理人民。为虾米？因为伊无掠人民的福利、人民的权利做第一要紧的代志。慢慢较发展即个独立自觉。嘛会当对即种实名统治中得到讨棒的台湾民族意识。但佫转来经文的内底，伫耶稣时代，即种现实甲理想的即种冲突内底，耶稣就对法利赛派的人讲：上帝的国、上帝的主权，毋是恁想安尼。上帝的国、上帝的主权，上介重要的就是恁。恁是啥物人？上帝的百姓，上帝的囝儿，上帝的国。是伫个上帝百姓中间，咱即摆无法度知影，这法利赛派的人是毋是咧试探耶稣？超过会去问，也毋过我会当确定一件代志：耶稣对法利赛派人回答话，共款今仔日对咱咧讲话。若是上帝国，就伫伊的百姓中间，咱就爱问啊，啥物人是伊的百姓啊？啥人是上帝国的百姓啊？即款百姓，敢有啥物款特别的特色？啊，活伫上帝国中间，迄是啥物意思？安怎则是活伫上帝国中间吼？基本上，这个问题吼，就是规本圣经咧讲的啊。66卷内底，这66卷咧讲啥？无共款的时间，无共款的地理，无共款的地点，无共款的历史，无共款的上帝的百姓，安怎甲上帝来产生关系？这是圣经，所以为虾米咱逐卷拢爱读，爱一卷一卷读？因为迄是无共款的历史的记载，互咱知影上帝百姓是安怎样，上帝是安怎照顾伊的百姓。我特别要用几件代志来思考，上帝国就伫恁中间，是今仔日台湾人伫加拿大的脉络内面，迄是啥物意思？第一个我就想到吼，牧师有我一个介绍，就是 Burnaby 台湾基督教教会一个异象吼。我迄当阵看，我有认真读出来，非常的水。伫迄内底，我简单的甲伊缩做讲吼 ，Burnaby 长教会望会当真做显明、表达去传扬耶稣所赐平安的教会，会当互所有来到即个团体。一个信仰群体，即个大家庭的人吼，拢会当通过耶稣基督的听来谱写家己生命的故事。我我无谈毋着啦吼，若是有毋着会当海遐佫甲我讲。所以对 Burnaby 长老教会来看，上帝的国是通过耶稣基督的听，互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彼此参与伫彼此的信仰中。上帝的国是互咱真做彼此听的故事中的一部分。这就是 Burnaby 长老教会的迄个愿景所传述的上帝的国，就是伫恁中间。我家己嘛有机会伫 Knox College 读册读真久，我就将我定定去的所在吼，甲伊标志出来。你拢知我是足可怜。除了我的迄个 family housing 以外，我今仔去2种所在。一种是上课的教室，另外一种吼，就是读册的图书馆。我无去别位，拢无法度去别位。这是我开上侪时间的所在。伫遮的时间，我嘛有机会会当教啥物，真侪国际学生来讨论即个圣经的真理、神学的道理。
有一摆吼，有一个韩国的同学伫迄个下课短短10分钟的时阵，甲我讲吼，你会当听我讲话无？啊，因为我之前做啥，共听人讲话毋是啥物问题。我讲好，我听你讲话。啊，伊就用迄烂烂英语甲我讲话嘛吼。啊，伊就讲吼，我的老爸明仔载要动一个手术，吼，要动手术。啊，我即摆心内乱糟糟，心内足烦恼，真艰苦。因为我即摆伫加拿大，我无法度来陪伴我的老爸。今仔我的老母嘛足年岁足大，今仔我的老母会当陪我的老爸去动手术，做一个好事，我感觉我足感谢。吼，咱嘛知影韩国人是足友好的一个民族安尼。啊，我就讲，安尼你硬让我替你做啥物代志无？伊讲有一件代志，拜托你替我的老爸、我的老母来祈祷好无？我讲好，无问题。我就甲伊讲，多谢你让你信任我，愿意分享你心内艰苦的代志，互我知影。啊，这个男生的同学反倒来甲我讲，毋是，是我爱甲你感谢。我讲哈，为虾米你爱甲我感谢？你讲多谢你，因为你规个这个教室，虽然我有真侪同学讨论做伙上课规学期，伊讲伫遐无一个人我熟悉。阮就一直讲吼，我有足侪真好的即种上课对话经验，但毋过伊讲伫遐无一个同学我熟悉。伫迄短5分钟，阮的讲话袂超过5分钟。伫迄5分钟内底，伫阮的对话内面，伫阮的沟通内面，我就知影吼，上帝的国伫阮的中间。迄个时间的长甲短，啊是啥物所在？迄是伫一个教室外口走来而已。迄毋是太要紧的代志。要紧的是啥？要紧的是关系。迄个关系内容。迄个关系品质，迄个关系是相甲分享，相甲担当。里面的艰苦，里面的奋斗，里面的目屎，里面的笑容，也是里面才会拄到的问题，真侪时阵，会当里面会当体会。也毋过我嘛知影一件代志，无永远的里面，无永远的里面。我伫多伦多下场个教会聚会，嘛去接触过无共款台湾人教会，有诶已经30岁啊吼。啊，我知影 Bernie 即马才要过10岁生日嘛吼。啊，伫遐有一寡教会30年啊，有一寡教会40年啊，拢面对一个足苦恼，啊嘛真着急的问题，就是第一代移民年岁愈来愈大，啊，台湾的移民啊亲像愈来愈少，啊，中国的移民是愈来愈侪。第2代、第3代已经是加拿大人啊！啊，讲即个台湾，还是讲台语的即个身份认同，渐渐咧消失。有诶教会开始因为讲，哎呀，无咱来转换讲迄个北京话、普通话好无？来开始因为讲要讲台语，还是要讲北京话，开始来冤家。啊，哪冤到落尾啊，分开啊！你要继续台语的，你会去讲台语；你要讲即个中文的，你会去中文。当然，因拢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，就是讲英语的无问题，拢爱保持，因为为了第2代、第3代。但毋过吼，有个人佫较进一步讲吼，这毋若加拿大咧发生啦，伫美国嘛是共款啊。规个北美吼，台湾的教会拢有类似的状况啊。有一寡学生吼，因为无留学，有一寡教会因为无留学生，就关起来。啊嘛有一寡教会转型做即个讲北京话了后吼。就开始教会主体慢慢对台湾人做主体，诚做中国人做主体，因为人数愈来愈侪啊。啊，有人就讲吼，袂要紧，传福音上介重要，语言无遐尔重要。足侪无共款的讨论。啊，我嘛是有发现吼一寡真趣味的代志。第一个是伫我进前迄个礼拜的即个教会，伊是第1堂英语，第2堂是台语吼。礼拜了，大家做伙伫遐食中昼顿，食爱餐。我有拄着一个对南美来、阿根廷来的即个会友啊，我就问伊讲：你阿根廷你也来台湾教会哈？伊甲我讲吼，因为伫迄个牌啊吼，迄个教会名的牌啊内底有一个字伊熟悉，叫做 Formosa。伊讲西班牙语嘛吼，哦，你看到 Formosa， 这应该是我同乡的金总入来，啊，结果无一个，迄个是讲西班牙语的人。
也毋过伊留落来啊。我问伊讲为虾米你留落来？当然，咱台湾人煮饭真好食吼，这第一个。啊，第二个吼，就是伊受到足好的款待，伊受到那亲像家人一般的款待，伊留落来。啊，第二个我印象真深的是有一对母仔囝，伊是中国人啊吼，啊，伊的第二代迄个儿子应该是差不多10几岁，伊拢去英语堂，啊，即个妈妈听无台语，啊，伊拢去台语堂。我讲你听无，你一二只要创啥？我讲听久就听有呢，听久就听有呢。我问我啊，你袂感觉足错乱嘛？因为你迄个听这会感觉足无习惯，是啥物无？伊讲诶，我问讲啊，你哪会留落来？伊讲伊伫遮上艰苦的时阵，教会一个长就甲因帮赞啊，啊，所以伊就留落来，伊无去中国人的教会做的，伊去台湾人，伊投伫个台湾人的教会。搁较趣味的第三个例就是，我嘛拄着到我爸岁，差不多30岁要到40岁加拿大的公民啊吼，应该是第二代。我就问讲，你哪会留伫遮？足侪人拢去别人教会，你哪会留伫遮？伊讲我回答这个问题已经100遍，我回答足熟啦，因为我想要听台语尔，所以我留伫即个讲台语的教会啦。这是伊的回答。伊想要听台语，所以伊留落来。所以一方面讲台语、使用台语，牵涉到语言、文化、身份的认同，伊可能会成做一个团体，甲其他毋是即个认同讲即个话人排斥。也毋过另外一方面，我嘛看到一寡个无一定哦，无一定语言一定会成做一种读爱人甲人中间做伙相听，读爱人甲人中间做伙接纳。咱会当想象吼，若是改做即个中文了后，会当吸引的人一定较济，吼，一定较济，这是一个自然的趋势吧。也毋过，因可能嘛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使用台语的会友照顾袂到。啊，搁较现实的是，伫现在即个时代，敢有欠讲即个普通话的教会，可能无啦。啊，讲台语的教会是愈来愈少。若是讲语言是一个决定的主要的原因。加拿大官方的语言是英语嘛，大家就去讲英语的所在就好。那佮有需要有讲台湾话的，讲即个 Mandarin， 讲即个台语，甚至讲韩国话即个教会。所以我认为语言是重要，毋是绝对。也毋过要使用倒一种语言是认同文化身份的问题，这嘛有神学的思考哦。有的人讲传福音用倒一种语言无重要。也毋过，较新的一个神学思考，就是讲，上帝互咱遮侪语言甲文化，是因为每一种语言表达上帝方法无共款，无共的语言、无共的身份、无共的文化，才会当丰丰富富的表达咱的上帝。我真正渴望有机会去分享这个甲语言有关系的经文，伫咱的圣经内底是有的，伫个上创世纪巴比塔的故事，也是讲到。使徒行传吼，比着咧报道啊，圣神来即个充满会众，逐个人讲去别国的方言啊。我渴望以后我阁有时间吼，若有转来是邀请是会当阁继续来思考即个问题。当然，要讲倒一种语言的讨论会继续讨论。在我的意见是无标准固定的答案，无。也毋过，上帝国度嘛会继续延续。第二个真趣味的是，留学生甲移民，敢有真正变少？有可能，也毋过移民一直拢存在。即摆问题是，你要接待倒一种移民？你要接待移民是倒一种？我伫迄1年半的聚会，Toronto的迄1年半的时间内底，我也去看伊迄个新朋友留名簿吼。我看，伫迄1年半的时间，差不多有12个新的人来聚会，啊，固定聚会的剩4个，吼，12个内底有4个，就是1/3固定聚会。啊，这4个内底，佫有一半，因为介意加拿大的环境，伊想要留落来，要做移民。啊，来的人有人是读 university， 有人是读语言学校，啊，有的人是要申请 college， 嘛有一种是打工度假。吼，有无共款的即种移民，啊，所以呢，我哪会知影即个代志呢？本来我嘛是教会受到照国家款待菜鸟啊，啊，我后来有机会，因为是留学生嘛，就特别关心留学生，我就甲因来分享，啊，来款待遮个新的留学生。
啊，伫咱的教会附近，嘛有一个大学叫 Simon Fraser University。我有去看因的迄个台湾人学生会吼，去看因的相片。伫活动的相片内底，我有去算迄个人头，我足无聊，我去算迄个人头。有100个呢，才有100个台湾的留学生的今仔一个大学啊。所以台湾的留学生嘛是一个可能的族群。也毋过讲起移民，加拿大即马阁有一个难民的政策。阁有一个甲咱无共款背景文化的即个新的移民，这嘛是一个新的可能。也毋过，迄是非常大、非常困难的挑战。若是接受即个挑战，就会有一个更较开阔的上帝国，就会当将迄个领上帝国就是领中间的迄个领，就甲扩大。台湾人的教会是一个有移民特色的教会，这个教会有一个特权 （privilege）， 有一个特权，因为是移民，所以对其他寄居的新来的相对本地人资源较少的，也是讲生活较艰苦的，特别会当去理解，特别会当伸出你的手去甲伊帮助，去甲伊接纳，迄就是上帝国。上帝国何时领导？这个问题会当是法利赛派人问耶稣的问题，嘛会当是咱问耶稣的问题。耶稣啊，上帝国啥时领导？耶稣的回答讲：上帝国就伫恁中间，恁就是上帝的百姓。这个问题伫今仔日，嘛有可能是任何一个人问上帝百姓的问题哦。当别人咧问讲上帝国何时领导，我真正盼望咱嘛有对主耶稣基督来的听，甲勇气来回答这个问题，讲上帝国伫咱的中间，上帝国伫 Burner 台湾基督长的教会中间。咱三个阿头来祈祷，感谢创造天地的主宰上帝。历史的甲世界的主，你通过耶稣基督的救赎、圣神的馈赠，互阮有份伫上帝国内面。恳求你，互阮通过听、受苦、甲献身的生活，谱写阮的生命故事，互上帝国的故事成做阮的故事，互阮的故事成做上帝国的故事。靠主耶稣的圣尊名来